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阿伦才的生活频道哦。今天要为你带什么露营用品开箱呢？好久都没有跟大家开箱这一个露营用的灯哦。今天呢有四个非常小巧可爱的灯哦，好期待呀。好，首先我们就先来看挪克的这个系列吧，它叫做巡野二合一氛围灯啊，其实是同样款式的，但是呢它有两个颜色哦，一个是叫做迷雾棕。 另外一个就叫做，呃，星夜黑的啊，这一个叫做巡野二合一的氛围灯，它的货号呢是 C N K 二三五零 Z M 零一零，好，额定功率五瓦，电池容量九百啊毫安时，它的那一个最大的亮度呢是一百流明，好，那我们来开箱吧，好，迷雾中。 一打开来的画面是怎么样的呢？哦，是一个塑料盒哦，跟以往的有一些些不一样哦。噔噔噔，好，里面有什么呢？有一个说明书之类的哦。好，大家看到吗？这个就是附送的这个 USB Type C 的哈、啊，这个充电线。好，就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挂绳哦。嗯 好，这个挂钩呢，啊，是金属材质的哦，摸上去冰冰凉凉的哦，非常有诚意哦，并不是普通的那种塑料的。好，这里就是一个像像编织绳一样的，嗯，长度呢也蛮大的哦，嗯，嗯，看起来不能做什么调节，嗯，可能如果小孩要带上这一个灯的话，可能这里可以略略做一个结。好，整个东西就是这样的哦。 看起来放在这个塑料盒里面可以做一个比较好的保护吧。OK，寻梦山野与光同行，感觉这是一个比较特别的一个标签哦。之前我克并没有讲过，哇哦，噔噔，这个就是这个叫做迷雾中的这个颜色，其实有点像香槟色这样的感觉。嗯，上面这里呢是冰冰凉凉的金属材质哦。 OK，可以看到吗？这边就有这个 Nature High 的这一个名牌，都是金属的。嗯，其实呢，这里有做一个保护膜，粘上了一个保护膜。嗯，好，所以我就不把它拆开，看一看，好先看一看。好，就先不打开吧。 好，所以呢，这一个透明的这一个壳灯罩呢是塑料的哦，上面是金属的哦。好，这里就有一个这样子的挂钩。好，它的开关呢就是上面这一个东西。我们先来看一看三百六十度吧。这里里面写了什么呢？Two Two in One 嘛，二 N 一 Camping Light，九百毫安时这样子的一个资讯。后面呢是并没有任何东西的。 整个刀灯的造型呢，其实就是这样简单，呃，所以别看它的这里是塑料，但是这里是金属的，其实拿起来很有分量感的啊，并不是那种轻轻的感觉。好，没反应，怎么操作呢？首先当然是看一下说明书比较好吧。长按两秒开启光源，单击切换光源。 长按两秒关机，手电全亮，手电半亮，氛围全亮，氛围半亮，双击开启爆闪。好，长按两秒开启。哦、wow,，这就是所谓的手电常亮的模式了。嗯，所以是就是这里头部这个部分有一个灯，再按一下呢，就是手电半亮。 再按一下呢，就是这个氛围的，就是中间这一个柱哦，啊，就是一个单单的一个灯管这样子的情况。再按一下呢，就是氛围半亮的情况。最后再按一次呢，啊，又巡回循环了，就是手电常亮，哎，手电全亮，手电半亮，氛围全亮，氛围半亮。好，长按两秒关闭，快速按两下就是爆闪。 爆闪的模式其实就是这个手电这里爆闪哦。好，所以呢，主要有四个模式咯，就是手电全亮、手电半亮、氛围全亮、氛围半亮跟这个爆闪的模式。好，是这样喽。好，把这一个挂在上面呢，这个灯呢就可以这样子把它佩戴在啊，佩戴在身上。 或者是可以用一个挂钩呢，就可以自己挂在一个背包啊，或者是挂在灯架上面吧。好，这个就是这个叫做“巡野二合一”的氛围灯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看另外一个黑色的，这个色调又是长得怎么样吧？灯。好，这个就是黑色的这个巡野氛围灯哦。好，两个颜色摆在一起，大家看起来。 哪个比较讨好呢？嗯，其实就看大家的露营设备的色系吧。如果是黑色系，当然是选择这个；如果是卡其色的话，就是这个咯。好，黑色的呢，它这个名牌这里就会显得比较明显，颜色的那个对比比较强烈。这个呢就会比较啊比较靠近。好，长按，OK，这个是手电全亮，手电半亮。 氛围全亮，氛围半亮，OK，这个就是所谓的爆闪模式。好，关闭。嗯，这里呢是因为是轻金属这个磨砂的一个铝材质吧，所以摸起来呢是冰冰凉凉，非常有质感哦，而且沉甸甸的，这个质感真的做到非常好的，并没有那一种啊便宜货的感觉。 好，这个就是所谓的啊，这个挪客的巡野二合一氛围灯咯。嗯，价格呢其实不贵的，大概是啊、呃，呃，可能七八十吧，在网上。嗯，但是可以跟阿润才这里订购哦。好，所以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哦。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记得订阅、留言、分享、点赞哦。这里是阿润才的频道，为你带来的录音用品开箱。拜拜。